一定要先邀请非常关心我们小朋友、关心老师、关心家长的杨局长为我们致辞。今天我们亲临到会场的陈胜简议员、陈文正议员、赖家威议员，还有我们社会局的陈副局长，我们的家长会，我们黄会长，还有我们李校长，以及今天出席的每一位贵宾啊，还有师长们，各位同学们，大家早安，大家好，局长好。因为哈，今天天气有点冷啊，风有点大，我看小朋友呢啊，有一些小朋友都穿短袖的，所以呢我就讲简短一点啊，我讲三点哈。第一点呢，今天是我们立仁国小32周年的校庆，我代表台中市的大家长卢秀燕市长到立仁国小来表达恭贺。立仁国小我在今年的8月31号来，我就留下深刻的印象，当时是为了校园的防疫，那校园在整个在李校长的带领之下呢，我们的老师学生表现得都非常好，不管是在艺文、在足球各方面呢，都有杰出的表现，所以在这里我要谢谢校长、历任的校长，还有所有的老师们，还有家长们啊，对我们小朋友这个照顾。那第二点呢，我们历仁国小在英语教学上面呢也有杰出的表现，那么对教育局哈有爱的巡回英语专车也做得非常好的这个协助。那在这里我要特别跟大家报告，我们英语的外师的增加哈，我要特别谢谢我们今天出席的，我们有三位议员，我们陈胜简议员、陈文正议员、赖家威议员，他们都非常支持我们外师，还有支持我们整个教育的预算啊。那刚刚我也看到我们庄建成议员的委员的服务处啊，所以我在这里哈，要请大家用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我们三位议员对教育经费的支持哈。掌声谢谢。最后一点，我要再一次呢，要感谢我们的家长会有非常好的这个阵容，因为学校的经营哈，除了老师校长之外，那么最重要的呢就是我们的家长会，还有我们好多的里长啊，我这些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最后祝福我们立仁国小校运昌隆，我们今天整个活动圆满成功，各位嘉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局长的祝福。感谢局长，接下来介绍我们的钱好多钱校长张金龙张校长。校长好。感谢校长，我们现在所组的达人楼就是在校长那个时候啊建立起来的。接下来我们要邀请非常爱我们立人的赖家威，抱歉，赖家威赖议员为我们鼓励，掌声欢迎。好，谢谢我们校长啊，我们教育局长，还有我们旁边的陈文正议员、陈正贤议员，以及我们后面我们的各位里长哈，我就不一一称呼，因为刚才校长称呼非常的多哈，还有我们家长会长以及我们庄委员的助理哈，然后还有各位贵宾、各位校长、各位老师、各位同学，今天你们就是在这个场上的主角，这个运动场就是你们表现的一个大平台。那么在这里呢，今天天气虽然有点凉，但是我觉得今天这样子天气刚刚好，因为呢你们等一下运动了以后一定会流汗，你们那时候说不定还会稍微有一点嫌热。那运动精神是什么呢？运动的精神其实就是自己和自己竞争，自己和自己比较，我们有没有比以前更好，我们好在哪里，我们哪里需要再加强，哪里需要再修正，这就是运动家的精神。而跟他人的竞争，它只是一个附属的，只是一个运动活动的一个过程。所以说呢，希望大家得失心不要太重。最后来祝福大家啊，现场所有的同学
学业步步高升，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也祝福现场所有的人阖家美满，大家顺心如意，谢谢。谢谢，谢谢议员给我们勉励。接下来我们邀请陈正显陈议员。谢谢谢谢，今天大会的主席李校长，我们家长会的黄会长、施董事长，还有家长会各位常委委员，还有现场我们杨局长、陈副局长，还有我们爱心志工队的各位好朋友，我们赖萧议员、陈文正议员，我们庄敬诚立委的助理，现场还有很多位的里长，还有包括关心我们立人国小，也照顾我们立人国小的各位，我们热心教育的各位好朋友，现场还有很多的家长，我们学校的教师员工，我们各位一到六年级还有幼班幼稚园的各位小朋友们，大家早安，大家好。议员好。今天天气稍微有一点凉意，记得等一下在运动的空档之间一定记得要保暖，运动不外乎就是超越自己，挑战自己。祝我们今天有一个愉快的一天，也借这个机会祝在场所有的好朋友心想事成，万事如意。我是陈正显，祝福你们，谢谢你们，谢谢。谢谢议员，谢谢。啊，接下来我们请陈文正陈议员致辞。感谢校长，我们学校的家长会长哦，所带领的我们家长会的团队哦，那我们杨局长、陈副局长。赖嘉威赖议员、陈显陈议员，还有我们在座各位里长、各位贵宾，学校的爱心工作队、各位小朋友、各位老师、各位家长，大家早安，大家好。议员早。冬天的阳光哦是最蓝的，希望大家可以享受阳光，挥洒汗水，祝大家有个愉快一天，谢谢大家。谢谢议员。接下来我们介绍。这次没有那么多钱了，三个钱就好，钱钱钱。校长，人美我小张永雄张校长，校长好。立人国小真的是一个非常有爱的大家庭，历任的校长都一直很关心我们立人国小，我们有好多的荣誉会长，20多年了还是继续爱我们，非常高兴，那也有很好的传承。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邀请我们所有包含我们今天来到这儿非常多的家长，真的感谢你们支持配合学校，因为有你们的支持跟配合，我相信孩子会更加更加的优秀。那接下来我们就要邀请我们的家长会会长黄碧云黄会长来为小朋友勉励。我们魅力四射的校长，杨局长，陈副局长，各位议员都走掉了，议员都走了，见得到各位议员各位嘉宾各位小朋友，各位老师，各位立人的伙伴们，大家早安，大家好，会长早。今天是我们立人的重要日子，非常的感谢大家一同来莅临出席我们今天的盛会，预祝我们今天的盛会圆满成功，也预祝我们的小朋友身体健康，学业进步，祝大家阖家平安，事事如意，心想事成，谢谢大家。谢谢会长。哇，会长一讲话外面也放烟火了哈，表示这个满满的爱哈。我们的碧云会长有三个小朋友啊，从立人国小第一届毕业是老大三位都非常的优秀，现在很开心孙子也来立人国小就读，我相信这样爱的传承真的就是最大的证明。好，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社会局副局长陈副局长为我们勉励。好，李校长，还有我们教育局的杨局长，还有我们家长会长黄会长哈，还有各位的里长，还有我们的老师们哈，各位前校贵宾哈，校长们，还有我们各位的小朋友们，大家早安，大家好，副局长好。谢谢，我要趁着我们立人32岁生日的时候呢，要来特别感谢校长哈，能够给我们2BKP 哈，我们的长期服务中心有这么一个机会，能够跟我们中年级的同学们哈，
有一个共学共好共荣的这样的一个机会，让我们这个达到了一个预防老化的一个过程哈。那我们的长辈哈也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经验传承给各位哈，让这个社会更融合。那在这里面呢，今天我们也有81岁的长辈来参加哦。刚刚编舞跳舞的哈，也是我们68岁的长辈来编舞的哈。可以，大家可以看得到哈，长辈年龄虽很大，但是他们非常有才艺的，体力也很棒哦。希望大家跟我们长辈哦，不要输给他们哦。大家加油哦！预祝今天活动成功圆满，谢谢。谢谢副局长。谢谢副局长。感谢各位来宾的莅临指导，丽人有你们真好。各位小朋友，让我们利用热烈的掌声，谢谢今天的来宾。